很快就挪开，说话的语气似乎更紧张了些。抱歉，张老师，让您等久了吧？张老师摆摆手，没事儿，也麻烦您专门跑一趟了。因为桑稚刚刚的话，段嘉许笑了半天，此时他的嘴角还上扬着，目光没挪过位，盯着桑稚看。你老师什么时候回来？桑稚收回视线，应该快了。小桑稚，哥哥有点无聊。段嘉许百无聊赖的逗他玩，你来给哥哥说点好听的话解解闷。桑稚狐疑的看他，说什么？就说段嘉许想也不想，嘉许哥哥世界第一帅，我又不是复读机。桑稚不乐意，就让你夸夸我。段嘉许说，没把你当复读机。桑稚拒绝，我不要。段嘉许倒也不生气，拖着嗓音调侃道，小气鬼。这时候陈明旭总算回来了，笑呵呵的说着，抱歉啊，久等了。段嘉许，没事儿，不着急。桑稚说着，我去给你们倒水。桑稚最烦陈明旭的一点就是，他每次叫家长说的内容都是一模一样的，桑稚听过好几次，觉得自己都能倒背如流了。这么一瞧，陈明旭倒还真挺像他们刚刚所说的复读机，立刻拔腿先溜为敬。突然注意到隔壁的气氛居然还挺和谐，不像他这边这样，只听陈明旭不断的在告状。桑稚仔细听了听，张老师突然笑了起来，正初这个孩子就是成绩差，但别的都挺好的，这次也不是因为他做错了事情才把您叫过来，是他昨天突然冲进办公室里，大喊着他要叫家长过来，还把我吓了一跳呢。这话一出，傅正初立刻看向桑稚，两人的视线对上，没想到他会听到傅正初的神色变了，模样窘迫到了极致，像是下一刻就要找个洞把自己埋起来。桑稚显然觉得匪夷所思，沉默着用手指点了2下太阳穴，心里想着这人怕不是脑子有问题吧。这谈话持续了大概40分钟的时间，陈明旭告完状，喝了口水，差不多就是这样了。其实我也不太想总麻烦你们过来一趟，但桑稚这孩子真的让我头疼，我让他起来回答问题，他还问我是不是不会，说我叫他起来是不是要他教我，还说什么不能抢我的饭碗，这弄得别的孩子都没心思上课了。段嘉许顿了下，侧头扫了桑稚一眼，还有这事。桑稚立刻低头，装作在反省。陈明旭点头，我之前也跟你母亲沟通过好几次，耽误了你们不少时间，但你说了这孩子好，桑稚很聪明，好好学习的话，以后肯定能考上一中的，你回去也多监督监督。好，段嘉许说，我回去会好好管教他的。两人出了办公室，事情比意想中的顺利，陈明旭没有任何的怀疑，落在桑稚胸口的大石也随之落下，他看向段嘉许，表情里多了些亲近。谢谢哥哥。段嘉许嗯了声，回家了。对啊，桑稚眨眨眼，因为他帮自己解决了问题，此时语气里还带了几分讨好，不然还要做什么？我这不是……段嘉许的声音停了下，慢条斯理的提醒，还没开始管教你吗？这话像当头的一盆凉水泼到桑稚的身上，他的愉快一下子就没了大半，不太情愿的憋出了句，你也要对我唠叨？我哥帮我来见了老师之后都不会教训我的。段嘉许疑问的说真的？桑稚心虚的说真的。段嘉许盯着他，像是在分辨他这话的真伪，而后从口袋里拿出手机，我问问你哥。等等，桑稚吓一跳，蹦跶着去抢他的手机，你去问的话，我哥不就知道了吗？他知道了，就代表全世界都知道了，那你今天就白来了。哥哥这不是得问一下？段嘉许像逗猫一样，手举上又举下，就是不让他拿到，大老远跑过来的，如果还被你这小孩骗，那哥哥多可怜啊。在这个时候，身后有个女生打断了他们两个的互动，这声音细软，小的几乎听不见，带着显而易见的紧张。你好。两人下意识回了头，是傅正初的姐姐。此时就她一人站在原地，傅正初不知道去哪了。女人的个子不算高，身材细瘦，五官小巧秀气，脸蛋红扑扑的。她看着段嘉许，慌乱的把手机从口袋里拿出来，能给个联系方式吗？气氛顿时变得微妙起来。段嘉许看向他，没有说话，这像是无声的拒绝。女人的表情变得越来越尴尬和不自在。段嘉许面无表情说着，我没有手机。桑稚的眼珠子都快掉下来了，不是吧？心里想着你骗人。没等他回应，他突然仰起头，语出惊人道，哥哥你可以把家里的号码给这个姐姐啊。